在美国国会关于结束全球宗教镇压的听证会上，美国国会议员再次对中国在东突厥斯坦的各种侵犯人权行为，特别是针对维吾尔人的宗教压力发出了警告。共和党议员克里斯·史密斯等多名美国国会议员参加了会议。维吾尔运动主席罗珊·阿巴斯在会议上发表讲话时强调说，中国将数百万维吾尔族和其他突厥少数族裔囚禁在集中营，侵犯包括宗教自由在内的所有权利。大赦国际等人权组织的负责人和来自被压迫团体的代表也在会议上讲话。据中国维权网消息，晋南回族作家诗人安然于1月24日除夕夜被当地警方刑事拘留，罪名是寻衅滋事罪。2018年，安然曾因在推特上转发有关东突厥斯坦集中营的文字而遭到警方抓捕，后被释放。安然曾在官方的新时期少数民族文学选发表过作品，他的诗歌作品中有很大一部分与新疆有关。本次被捕的具体事由目前尚不清楚。据自由亚洲电台记者查证，安然的推特上长期发送一些有关国内伊斯兰教情况的文字和影像，涉及伊斯兰教遭到打压的具体事件。据了解，他于1月12日分享了一条有关在集中营中幸存下来的一名回族穆斯林学生的推文。中国有6000万人检疫，中国军队包围了武汉市。据说那些想出城的人遭到枪击。据称，北京当局考虑在病毒控制后立即烧毁武汉。另一方面，中国政府在新声明中称死亡人数增加到132人，冠状病毒病例增加到4515人。新型冠状病毒于2019年12月在中国武汉出现，由于其来源不明而被称为神秘疾病，已在10多个国家和地区发现，主要在亚洲。根据哈巴尼达.com 消息，实行宵禁后，武汉这个有1100万人居住的城市变成了一个鬼城，在中国媒体的镜头中几乎没有人在外面。特朗普总统星期二公布了他推动解决巴以冲突的和平计划。美国总统特朗普公布了他预料已久的中东和平计划，承诺保留耶路撒冷为以色列不可分割的首都，提议建立一个独立的巴勒斯坦国，并承认以色列对西安定居点的主权。土耳其、巴勒斯坦、约旦、联合国和欧盟国家对特朗普的计划表示反对。土耳其表示，美国为解决巴以问题制定的所谓的和平计划胎死腹中。土耳其外交部发表书面声明表示，此项计划杀死了2个国家解决方案，是指在占领巴勒斯坦领土的吞并计划。巴勒斯坦人民及其领土不能用金钱来购买。美国地质研究中心宣布，古巴沿海发生了7.7级地震。在美国迈阿密也感受到了古巴和牙买加之间发生的7.7级地震。国际海啸情报中心稍早表示，墨西哥、贝利斯、牙买加、古巴、洪都拉斯和开曼群岛部分海岸可能遭到高达1公尺海啸袭击。国际海啸情报中心表示，海啸威胁如今大致已经解除，